我们要手边这一个。Chinese chef one. 阿姨，这样可以，阿姨。右上角，要再翻过来。不要上下，要再上一个的。懂啊，那这样讲究就可以了。哎，刚刚不是说有个小孩吗？有啊。在哪？然后就是右上角，然后就是右上角那边。在这里。对不对？我家老大。你家老大。好，那个小朋友可以第一个先去抽奖了。来，给我3个右上角。我听到。中间的。快来了！好。左上角。 79号。 右上角。右上角。慢慢过来啊。再来，你们太大声了啦！我怕这个后面的小朋友没有人听到。再来，85号。那边都没有。然后我们是有85。 这样